生活总是艰难，露营惬意悠闲，少与人纠缠，多看大自然。当落日余晖洒向山巅，整片山林被镀上金色，踏上这片高山露营的征程。海拔2800米的山脊线，云海在脚下翻涌，星辰触手可及。这是一场与天地同眠的旷世奇遇，大家沉浸式观看吧。